哦，我是润啊，我的公司是 EXP Fishing，所以我是做这个渔具。其实我看到 Vlog 龙舟课程其实很好，是因为用自己的钱一直在成长的话哦，它速度会特别慢。但是我看到这个模式很好，就是说，如果说我们是用这种众筹方式，就是融资方式来做得更大的话哦，我们会走得更快。我会更清楚地了解到，其实融资跟我之前还没有来之前，我觉得的融资的方式不一样。原本我以为融资就是把我们自己的公司分给别人去赚，其实不是，因为之前我们是想说，公司赚钱为什么我要分给别人去赚？然后来了过后，我是觉得说，公司赚钱，但是我们要走得更快，走得更远的话，是应该要这样做。然后我也开始了解到，其实很多企业都是用融资的方式而做得很大。对我个人觉得啦，其实要说难懂，其实并不难懂，只是一时间我们需要经常的去了解，经常的去复习啦。其实真正了解到整个模式，如果想要把生意做得更快，做得更远的话，可以不妨来了解一下，不妨来看一下这个。